咳嗽是身体保护肺脏的一种自然且常见的反射动作，可帮助清除呼吸道里的肺部刺激物，像烟雾、粘液、细微物质等，以预防发生感染。如果不进一步检查，长时间的咳嗽会产生让人不舒服的副作用，而且可能发生危险。首先，我们可以先准备一根白萝卜，清洗前净后切块，可以不要去皮。菜头的青叶可以保留头部，粗皮的水梨去皮和青蛙除也有一样的效果。加水淹没萝卜，少少加点盐。这个妙方大约1星期到10天才会有效果，一天喝3到5次。萝卜最好吃下，再加上稍多一点的蜂蜜，放入电锅，外锅半碗水，跳电后15分钟后就可以喝了。